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蜀锦人家、谭松韵、郑业成锦绣情缘，携手共创大唐蜀锦传奇。谭松韵的大女主剧《蜀锦人家》，此次搭档的男主是郑业成，这俩演员都很喜欢，很期待电视剧的播出。大女主剧就是女主反抗命运，逐步挑战困难，以勇气和智慧开创一片天地的故事。不过最近流行商战，以女性经商励志为主题的电视剧层出不穷。眼下备受瞩目的除了谭松韵的《蜀锦人家》，还有杨紫的《国色芳华》，赵露思的《珠帘玉幕》可都属于这一类型。突然有种群雄争霸的错觉，嘿嘿，那就来场视觉盛宴吧。《蜀锦人家》改编自庄庄的小说《蜀锦人家》，是一部围绕唐代益州冉方发生的故事。小户冉方家的女儿不畏生死，不屈权势，通过自己的不懈努力，谱写了一段关于蜀锦的美丽传奇。女主季莺莺是益州府浣花染坊的千金，季家染坊的蜀红丝、浣花丝在益州府声名远扬。可惜季家人丁不旺，赚到这一辈，季家只有一女，季家老爷又英年早逝，是季夫人，也就是季莺莺的母亲，带着她和哥哥独自撑起整个家。季家祖训季家染色秘法，传子不传婿，传媳不传女，季莺莺将来是要嫁人的，所以即使哥哥悟性不如她，母亲也从小不让她学习织染技术。可季莺莺却天生对织染有着过人的天赋，她喜欢染剂，喜欢将不同的矿石草药搭配在一起，做成不同的鲜艳颜色。不让她学，她就偷学。益州府几乎家家户户做事都与织锦相关，与季家隔街的赵家就是织锦大户，年年都参加益州府斗锦赛，争夺锦王的荣耀。赵家也是浣花染坊的老客户，年年都会订买季家顶尖的蜀红丝。而季莺莺和赵家二郎赵修元更是青梅竹马，两情相悦。这天，季莺莺来竹林寺帮母亲还愿，却让丫鬟打掩护，自己偷偷地从后门溜了。她每次来竹林寺都会从后门溜出去，除了到后山寻些能做染色材料的花花草草、矿石之类，还有就是跟情郎约会。所以当季莺莺看到树后露出的一角锦衣时，会心一笑，悄摸地扑过去想吓一下赵修元。谁曾想，刚一走近，手腕瞬间被人拽住，季莺莺被扯着撞进了一个宽阔的胸膛。只听到一个陌生的声音笑着说：“我说小娘子，这样投怀送抱好吗？不是修元哥哥。”季莺莺羞愤地很想找条地缝钻进去，耳边却听到那人继续调侃的声音：“哎呀，一场误会，小娘子认错哥哥了呀！”季莺莺这一听就来气了，索性也不示弱了，抄着胳膊瞪着他就骂，说：“我投怀送抱？我不过是认错了人，躲在树后鬼鬼祟祟就是大丈夫所为吗？别以为你有钱能穿锦衣长得好看就可以在黄天化日下调戏良家妇女，呸！”季莺莺说完转身头也不回的就跑了。直到后来，季莺莺才知道此人是杨家向景王杨家的三郎君杨敬渊。季莺莺扁了扁嘴，心想不就是景王杨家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今年秋日斗锦，修元哥哥肯定能比过杨家，夺了杨家的景王匾额，日后也会被人喊景王赵。就这样，季莺莺心念着修元哥哥回到竹林寺，求了一支签，签上写着第11签。第11签是支下下签，签文是：无踪又无迹，远近均难觅，平地起风波，四笑还成器，诸事不利。可季莺莺那日并未解签，而是让寺院师傅收了起来，准备下次来解，所以季莺莺并不知道签文内容，而看到签文内容的是杨敬渊。季莺莺大概怎么也想不到，原本明媚阳光的生活在顷刻间会回归于黑暗，原本呵护的真心也会轻易的分崩离析。人心叵测，
想要岁月静好，只能负重前行。2. 出道15年不温不火，30岁却成为当红顶流，谭松韵到底经历了什么？2018年的最后一天，当人们沉浸在辞旧迎新的喜悦中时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意外降临在演员谭松韵的身上。一场车祸无情地夺走了她最亲爱的母亲，令这个原本应该充满欢笑的跨年夜蒙上了一层挥之不去的阴影。5年后的今天，谭松韵依然选择将所有的爱与思念深藏心底，专注于自己的演艺事业。这份坚强与独立令人既敬佩又心疼。最近，由谭松韵主演的电视剧《你比星光美丽》正在热播。剧中，已经34岁的她依然凭借着清纯灵动的娃娃脸，毫无违和感地饰演着学生角色，再次展现了她作为演员的可塑性。时间回到2016年，一部青春校园网剧《最好的我们》横空出世，谭松韵也凭借着剧中耿耿一角，走进了大众的视野，成为无数人心中的国民初恋。此后，她片约不断，陆续出演了《锦衣之下》以家人之名归路、向风而航等多部口碑与热度齐飞的电视剧作品，稳扎稳打的在90后小花中站稳了脚跟。观众喜欢谭松韵，不仅因为她甜美可爱的外表，更因为她身上那份与生俱来的真诚与善良。她的笑容总是带着治愈人心的力量，她的表演也总是能够触动观众心底最柔软的地方。然而，在聚光灯之外，谭松韵也经历过常人难以想象的痛苦和磨难。母亲的意外离世，曾让她一度陷入深深的悲伤之中。但她最终选择用坚强和乐观面对生活，将对母亲的爱化作前进的动力，在演艺道路上不断突破自我。谭松韵出生于四川的一个普通家庭，是父母的掌上明珠。从小，她就对艺术充满了向往。高考那年，她毅然决然地选择了报考北京电影学院，却遭到了周围亲戚朋友的质疑和反对。他们认为谭松韵的长相并不出众，想要在美女如云的演艺圈闯出一片天地，简直是天方夜谭。但谭妈妈却坚定地支持女儿的选择，鼓励她勇敢追梦。在母亲的鼓励下，谭松韵重拾信心，决定复读1年，再次向梦想发起冲击。为了支持女儿的艺术梦想，谭松韵的父母默默承受着巨大的经济压力，却从不让女儿感受到一丝一毫的负担。他们总是装出一副轻松快乐的样子，让女儿可以安心学习，没有后顾之忧。这份无私的爱和付出，是谭松韵一生中最宝贵的财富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经过1年的努力，谭松韵终于如愿以偿地考入了北京电影学院，叩开了梦想的大门。2010年，她参演了电视剧《甄嬛传》，正式踏入演艺圈。虽然在剧中饰演的纯贵人只是一个戏份不多的配角，但谭松韵凭借着自然灵动的表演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也为自己的演艺之路积累了宝贵的经验。此后，她陆续参与了多部影视作品的拍摄，合作的演员也都是陈凯歌、刘德华、林志玲、郭富城、孙红雷等圈内大咖。然而，这些看似高大上的剧集和角色，却并没有给谭松韵带来太多的人气和关注度。直到2016年，一部小成本的青春网剧《最好的我们》横空出世，让谭松韵的事业迎来了转折点。她在剧中饰演的女主角耿耿清纯可爱，灵气逼人，与角色本身的高契合度，让她收获了大量观众的喜爱，人气也随之水涨船高。然而，就在谭松韵的事业蒸蒸日上之时，命运却跟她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。2018年12月31日，谭松韵的母亲遭遇了一场突如其来的车祸。尽管经过了医院的全力抢救，但谭妈妈最终还是离开了这个世界，留下了女儿无尽的悲痛。更令人气愤的是，肇事司机在事发后选择了逃逸，
导致谭妈妈错过了最佳的治疗时机。面对母亲的突然离世，谭松韵悲痛欲绝，但她并没有被悲伤击垮，而是选择用坚强和理智维护母亲的尊严，为母亲讨回公道。她强忍着内心的伤痛，一边处理着母亲的后事，一边还要与肇事者周旋，为母亲争取应有的赔偿和道歉。然而，就在谭松韵身心俱疲的时候，网络上却突然出现了一些关于她的不实传言。有人恶意散布她和男演员欧豪的约会照片，试图借此抹黑她的形象，给她扣上不孝的帽子。好在谣言止于智者，在好友何炅的帮助下，真相最终大白于天下。原来那些照片是被人故意截取、拼接而成，真实的时间并非在谭妈妈车祸之后。经过1年多的时间，谭松韵终于为母亲讨回了公道。肇事司机被判处有期徒刑6年，谭松韵也选择将获得的赔偿金全部捐给了慈善机构，用实际行动告慰母亲的在天之灵。母亲的离开是谭松韵心中永远无法弥合的伤痛，但她并没有让自己一直沉浸在悲伤的情绪中，而是选择将这份伤痛化作前进的动力，更加珍惜眼前的生活，努力工作，认真生活，以告慰母亲的在天之灵。在综艺节目《向往的生活》中，谭松韵曾经谈起过自己对未来的规划。她说，自己曾经也幻想过在27岁结婚，30岁之前生孩子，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但母亲的意外离世，让她对人生有了新的感悟。她开始更加珍惜眼前人，也更加专注于自己的事业。如今34岁的谭松韵依然单身，但她并没有放弃对爱情的渴望。她相信，总有一天，她会遇到那个真正懂她、爱她的人，一起携手共度余生。